使游艇出海乘风破浪，想亲自掌舵，得先考取游艇驾照。负责经手考照的航港局中部航务中心送信技佐，却被爆出黑箱作业，都在2万至5万都有人在卖了，一定是那些对考试没有把握的人。 大概说是2万块左右，上课的费用也差不多是这样啊。一般民众想考照，缴交1200元考试规费，不一定能过关。若想投机，找上代办业者，缴交训练费、报名费1到5万元，送信技佐再从中收取5000到8000元不等费用，考照铁定稳稳 pass。稽查的时候，他会查看看你这个船长的驾照有没有过期，或者说有没有驾照，当时都是他负责的业务。堪称发照门神的送信技佐，民国78年时任职台中港务局，90年就开始经办动力小船发放作业，101年到航港局中航中心在柜台服务，只手遮天。有会你要印制这个证照，甲这个规个流程，你的主管机关怎么都唔知嘛？一个人会使只手遮天，我都唔知呀。如老鼠会般层层抽佣兜售，10多年来帮助超过2000人取得黑牌驾照，不法所得上看上千万。经过了2次的搜索，那目前起诉的公务员宋贤本人，另外还有5位的不法业者。检察官在去年搜索他的住家，搜出单价超过2万元的名表，在中航办公室发现他存折9本。这起堪称史上最大宗游艇换照舞弊案，关键的送信技佐被记大过撤职，至今仍羁押当中。3立新闻吴坤宇、朱君杰、黄大峰、吴一哲、赵英光综合报道。